皆さんこんにちは，私は胖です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日语欢乐唱。介绍词曲创作型歌手有喜一族，父亲是金崎民谣歌手，但无视父亲的反对，中学毕业后即赴京拜米山雅夫为师。1973年20岁，以 Yamaoka Eiji 为艺名发行出道歌曲，但并未走红。1977年25岁改名有喜一族，以词曲创作型歌手再次出道，但并未窜红。经历低迷及探索时期，1984年将所创作的歌曲《紫甘露黑鸭》提供歌手 Sam Masao 演唱，这首歌曲走红热销。而有喜一族身为词曲创作歌手的才华被瞩目，而陆续推出 Yuki Guni、 Sake Yo 等热销歌曲。 Sake Yo 是台语伤心酒店的原曲。本次介绍1984年3月25日所创作的歌曲 Tsugaru Heiya， 歌词的意境是在冬季降雪时期，住在京青平原的父亲外出工作，小孩引颈期盼父亲的归来。速懂日语歌词：紫甘露黑夜に雪降る頃はよ，京青平原下雪时期，おと一人で出かせぎ自宅，父亲独自一人准备外出工作。春にゃ必ずおとは帰る，春天到来必定父亲返家回乡。土産いっぱいぶら下げてよ，满满的礼物，满满的土产提挂着返家。寂しくなるけど慣れたやおと，虽然感到寂寞，但也已经习惯了父亲呀。13港は西風強くて，13港的港町西风强烈。夢も縛れる吹雪の夜更け，梦也被约束束缚着捆绑着。暴风雪的深夜啊，降るな降るなよ紫甘露の雪よ，别下别下了轻轻的风雪啊。春が今年も遅くなるよ，今年的春天也会变迟变晚呀。ストーブ列車よ会いたや夫，暖炉列车呀，想念着父亲。山の雪解け花咲く頃はよ，山雪溶解百花盛开的时期呀。かあちゃん焼けによそわそわするね，母亲特别慌张坐立不安。いつもジョンガラ大きな声で，总是大声哼唱京青民谣曲调。音を歌って汽車から降りる，父亲哼唱着手下车。オイワキヤマヨミエダカオド，青森县最高的岩木山啊，看得到了吗，父亲呀？喜欢这支影片吗？别忘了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哦。